在很久很久以前，很远很远的宇宙边陲，有一个写在魔法书里的世界，女巫和精灵仙是这里的主人，他们共同创造了一个美丽的蓝色星球，在星球诞生的人们都叫它艾米丽。星球上的人们幸福地生活了很多个世纪，春去秋来，时光流逝，直到有一天，人们不再敬畏他们的造物主，而想要自己统治这个世界。孩子般的理想开始被欲望扭曲，人造光明昼夜照亮夜空，从地面升起利剑，撕裂蔚蓝苍穹，毫不节制地刺探深邃的秘密。这样持续滥用星球能量，让艾米丽急速衰竭，终于如同熟透的果实落地腐烂。宇宙历788年，艾米丽毁灭了。巨大的爆炸几乎杀死了所有人，连地上的虫子都受到了惩罚。残存的人类定居下来后，得知造物主的预言，谁能找到冒险王的宝藏，谁就能重建星球并成为世界的主人。而唯一的线索就是冒险王失踪的儿子哈宝。我们的故事就从这里开始。风筝